这个孩子还有这个女人，跟你是什么关系？我20年前我就说过，小市民出生的你没有修养。现在看来你一点没改，而且越来越像个泼妇了。我是泼妇，妈。再怎么说，你也是一个县中学的校长吧？您的修养应该比很多人都高吧？您再不喜欢我，我也是您名正言顺的儿媳妇。我真没有想到，你居然会这么纵容你的儿子胡作非为！你放开！陈大志，来之前我就已经听说了，可我根本就不愿意相信。不过现在我知道了，我终于知道你陈大志到底在外面干了些什么事。哎，魏红，魏红，魏红，你有什么资格来教训我？县长，你没事吧？本来想开开心心跟你过个生日的，可是没想到。行吧，反正这事儿啊，肯定会被他知道的。魏红，魏红，你怎么一声不吭的就过来了？来破坏了你的好事吗？陈大志，你行啊，学会撒谎了，骗我说出差，结果是别有用心。你要是嫌弃我了，你可以告诉我，我周卫红绝对不会缠着你。可是你居然把我蒙在鼓里，你太过分了！不是魏红，你听我解释，我不是存心要骗你。那我问你，那个东东是不是你的儿子？你说呀！我明白了。魏红，哎，您怎么来了？快进来，快进来！哎，魏红，哎，你怎么来了？来，进来坐。哎，你去找那个老太婆了没有啊？啊？快坐！听了周卫红的哭诉，哥嫂两人愤怒不已。嫂子刘梅更是直接去找陈凤英对峙。尽管如此，她并没能弥补周卫红被刺痛的心。陈大志的背叛让周卫红的生活坠入谷底。他很清楚，哭闹都是徒劳。冷静过后的他决定勇敢面对。怎么是你？你放心，我不是来找你闹的。那请进吧。阿姨好。东东，你先回房间。你坐吧，我给你倒杯水。这口水，谢谢。看得出来，你很爱你儿子。是的，他是我的一切。既然如此，
那你为什么不给他一个完整的家？据我所知，你到现在都还没有结婚。我对你的私生活不感兴趣，我只是想知道，你们母子和陈大志到底是什么关系？事到如今，瞒也瞒不住了。好，我全都告诉你。我跟大志从初中到高中一直是同班同学，他是班长，我是学习委员。原来是青梅竹马。几年中，大大小小的考试，第1名永远都只属于我们俩，不是他，就是我。在学校举办的各种活动中，我们都表现非常的出色。就这样，我们顺利地考上了大学，读研究生。大志的母亲，也就是当时我们的王校长常说，我们是他教过的学生中最优秀的。他不会是把你当成儿媳妇的人选了吧？是的，校长亲口对我说，想我做他的儿媳妇。我也一直以为大志是喜欢我的，只是碍于他脸皮薄，没有向我表白而已。直到你的出现，彻底地打乱了我们的生活。这跟我有什么关系啊？你把大志迷得神魂颠倒，为了你，他不惜与自己相依为命的母亲翻脸。那时的校长有多伤心，多失望，他连死的心都有。可我和大志是真心相爱的。你既然爱他，就应该为他着想。在事业上，你帮不了他也就算了，可在生活上，你真正的关心过他吗？除了你和小瑞，校长是他唯一的亲人。可是你对以前的事一直耿耿于怀，这让大志夹在中间，非常为难。8年前，大志想把他患有心脏病的母亲接过去跟你们共同生活，没想到却遭到你断然拒绝。我根本就不知道大志的妈妈有心脏病。大志他只是跟我说他妈妈身体不好。我当时在想，老年人有个头疼脑热也是正常的。再说我是真的很怕跟他住在一起，所以我让大志去给他请一个保姆，所有的费用由我们来出。保姆？你以为保姆可以代替自己的亲人吗？看着从小把自己拉扯大的母亲，身体一天比一天差，而自己却不能留在身边尽孝，大志郁闷极了，以至于在那年的同学会上，他借酒消愁，结果醉得一塌糊涂。没事，我没喝醉。那你们慢慢玩，慢慢喝，玩高兴啊！同学再见啊！再见，再见，再见，同学再见。慢点，大志。
没事，我没喝醉。你以后别喝这么多了，我送你回去。我不回去。我看见我妈成天愁眉苦脸的，我心里难受。我不回家。我不回去。行，不回去，走吧。不回家。慢点。哎，小心。哎，等一下，等一下。哎呀，慢点啊，慢点。哎，啊，小心点，快躺下。哎。魏红，魏红，你们实在是太过分了。我承认，当时我是有些意乱情迷。可大志，毕竟是我一生中唯一爱过的男人，我们就只有那一次。我发誓，就只有那一次。第二天，大志酒醒以后，留下了一封信，就离开了。那你们为什么到现在还纠缠不清？1个月以后，我发现我怀孕了。我也不知道当时哪来的勇气，想要把这个孩子生下来。那大志他知道你怀孕吗？他知道。他求我打掉孩子，可我没同意。虽然我知道他的心里只有你，可我坚信，只要生下这个孩子，他迟早会回到我的身边。因为你能给他的，我照样能给；你不能给他的，我也能给。难怪他一直不让我跟他一起回来。我真傻。得知事情真相的周卫红彻底崩溃了。她和丈夫陈大志一直是同事和朋友眼中的模范夫妻，然而让她没想到的是，对自己体贴入微的丈夫，在外面居然有了一个私生子，而且瞒了她整整7年。此时的周卫红茫然不知所措，只想一个人躲起来，痛痛快快地哭一场。于是她带着无比的伤心和委屈，踏上了回家的路。大志，我们分手吧。分手？魏红，我不会同意分手的。可是我们注定没有结果。我们马上结婚，我不可能让你和孩子受委屈的。孩子我自己会解决的。不行，我们把孩子生下来吧，好不好？我何尝不想呢？可是我知道你想说什么。你是我的学习辅导员，你比我大3岁，关键是我妈也强烈反对，但这些都不重要。重要的是我喜欢你，我爱你，我就想和你在一起。
去。我一直觉得你们知识分子都是负责任的男人呢，啊！你现在做出这种事情来，你让我怎么说你？是我不好，我对不起魏红，我也辜负了你们对我的信任。可当时，我真的就是一时的糊涂。我和魏红的感情你们都知道。我从来就没想过我会背叛她。你当我们傻呀？你跟那个女人的孩子都那么大了啊，你还口口声声的说你不会背叛我们家魏红，你也太卑鄙了吧！我跟你说，你今天必须当着我们的面给我们家魏红一个说法。爸，你真的太过分了，我完全没想到这种事会发生在你身上。事情不是你们想的那样。我当时真的就是喝醉了，当我醒过来的时候，我心里特别的后悔。我苦苦的去哀求他，让他把孩子给打掉，可无论我说什么，他都不愿意。后来孩子出生了，我想着孩子是无辜的，我就只能背着你们偷偷的把孩子给养大。哥，我和魏红做了20年的夫妻了，我求求你，你去帮我劝劝他，让他给我一次机会。给你一个机会？那谁给我们家魏红机会啊？你现在有点钱你就出去包个2呢，那以后等你钱挣多了，名声大了，你还不出去养个小3小4的呀？哎呀，就事论事，你是劝和还是劝离呀？我跟你说，像他这样的人呢，就应该给他挑明了说，不然他还会犯错误，以后有你妹妹苦头吃。20年前我就说过，小市民出生的你没有修养。现在看来你一点没改，而且越来越像个泼妇。虽然我知道他的心里只有你，可我坚信，只要生下这个孩子，他迟早会回到我的身上。因为你能给他的，我照样能给。我说魏红，你为那样的男人哭，不值啊！我一直以为我跟陈大志的感情比谁的都深，谁也动摇不了。可现在看来，也只不过是不堪一击。哎呀，我说，这年月，这离了谁不能过？你看你条件那么好，到时候我让我那些姐妹给你介绍个比他好10倍、100倍、1000倍的，我气死他我！这换作是我呀，我直接离了。话倒是说的容易，我都活到这把年纪了，突然间什么都没有了，我真不知道自己以后该怎么办。魏红，你不是一无所有，你还有瑞瑞，还有你哥，还有我呢。我们会一直陪着你的，啊！谢谢。坚强点儿，啊！坚强点儿。我今天把大家叫到一起来，是有重要的事情要宣布。
魏红，你一定要这么做吗？我已经决定了，以后瑞瑞跟着我，所以这个房子就归我。至于其他的财产，这里面写得很清楚，你最好赶紧看一下，有什么问题就提出来，如果没有问题，你就签字吧。不，我不同意你还。魏红，我求求你了，给我一次机会。是啊，妈，爸都认错了，你就原谅他吧，他保证不会再犯了。哥，平时魏红听你的话，你能不能帮我劝劝他？这一次，我支持我妹的决定。舅舅，是我的错了，这一切都是我的错。魏红，你要怎么惩罚我都可以，我都能接受。我只是不想离婚，我不想失去你和瑞瑞。哥，我求求你了，你就帮我劝劝他。事到如今，你觉得我说什么还有用吗？魏红，这一次啊，我和你哥啊都支持你。像他这样的男人，犯过一次错就会犯二次、犯三次。这何况当初还保证过一定会对你好，这结果呢？那还不是辜负了你？哼，所以啊，这保证之类的话你千万不要相信。我说呀，像他这样的男人就应该让他净身出户。我看他到时候拿什么前妻养野女人养私生子的。舅妈，你能不能盼着我爸妈点好啊？我不想他们离婚。谁让你爸在外面朝三暮四、喜新厌旧的？你不要怕，有舅舅舅妈在呢。我就不相信这个家没了他就不转了。我和你妈都商量好了，等开学以后你就住校，你妈呢就在家办个补习班，我和你舅舅就在家给这些孩子们买菜做饭。难怪你这么支持他们离婚，原来你们早就盘算好了呀！想借这机会把我爸赶出家去，你们就摇身一变变成这个家的主人了是吧？瑞瑞，你瞎说什么呢？妈，你傻不傻呀？连我都看出来他们这次来的动机不单纯了。你跟爸弄成这样，说不定就是他们在背地里搞了什么鬼呢。哎，你瑞瑞，不是你想的那样。哎，我说你这孩子你怎么那么不识好歹呀？你以为你爸的钱都是你的呀？你要搞清楚，你是个女儿，人家在外面生的是个儿子，那是陈家的香火。你妈现在做的决定那是明智的，至少现在有房子有存款。我跟你说，到时候等你那个弟弟长大了，跟你两个分家产的时候，你哭你都来不及。我们家的事儿轮不到你跟外人来指手画脚的。哎，你表面上向着我们，心里都打着占便宜的算盘呢吧？谁不知道你是唯利是图的人啊？你为了你自己的利益挑拨我爸妈的感情，这种事你不是做不出来。看来你就跟他们说的一样，你就是不要脸，你就是贱。对，我说的都是事实。你看他都干了些什么事儿啊？他就是不要脸。我怎么就教出你这么一个不懂尊重长辈的人？你打我！你居然打我！哎，丫头，瑞瑞，瑞瑞，哎，瑞瑞，哎，你们这……妈，你怎么？找你来了。自从你嫁到我们陈家，我这可是第一次上门来找你吧？哎呀，也不知道我上辈子造了什么孽，这辈子就是跟你过不去。我曾经是不接受你这个儿媳妇儿啊，咱们俩斗了这么多年，结果还是你厉害，你把我儿子抢走了，我成了一个孤老太婆了。妈，哎，行了行了，什么都别说了啊。这次这件事儿不就是围着这孩子吗？
啊，今天我把东东带来了啊，让他当着你的面给你说一声对不起，行了吧？东东，给阿姨跪下，跪下！现在东东已经跪在你面前了啊，请求你的原谅。你今天要是不答应的话，他今天是不会起来的。干什么呀？你干什么呀你啊？你威胁我们家魏红啊？我告诉你，我们家魏红不吃这一套。魏红，你可千万不要心软，这到时候你后患无穷的。哼，你喜欢跪是吧？那你们就爱跪多久跪多久，随便跪啊。魏红，凤英苦苦的等了大志20多年，为了大志呢，宁肯终身不嫁。我当时就念及他的一片痴情，没有下决心让他把孩子打掉，结果深深伤害了你。千错万错都是我的错，要怪你就怪我，行吧？我请你呢，不要跟大志离婚。他呢，事业刚刚起，这事儿要传出去，他可就全完了，他再也经不起折腾。还有呢，不管怎么说，大志都是瑞瑞的亲爸爸吧？啊，这事要闹开了，对孩子也没有任何好处，你说是不是？怎么？这些你还嫌不够啊？啊，你是不是让我这老太婆给你跪下你才满意呀？那行，那我现在就给你跪下。哎妈，妈你起来，妈，起来，妈，我答应你还不行吗？哎呀，你疯了呀你！我知道我在做什么，小子。妈，你先让孩子起来吧。东东，起来。我答应你，暂时不跟大志离婚。不过我只能给他1年的时间，这也算是我对他事业最大的支持了吧。其他的条件，你就不要再跟我提了。哎，魏红，查床呢？大志啊，你看魏红那边的事儿也解决了，你就在妈这儿踏踏实实的多住几天，好好陪陪妈，好吧？妈，虽然魏红答应了暂时不和我离婚，但是她1年以后还是会和我离的。跟你说句实话，妈，我压根儿不想离婚。别想那么多，车到山前必有路。啊！呀，咱们东东又得优了，真棒！快，拿去给爸爸看。东东，爸爸最喜欢又听话、成绩又好的孩子。你不是想让他教你弹钢琴吗？要是成绩不好的话，你爸爸可不会教的哦。快去。哎，东东，别忘了叫爸爸。快去吧。其实魏红这个人呐，爸爸，你叫什么？谁让你这么叫的？我在问你话，谁让你这么叫的？是妈妈。东东，怎么了，东东？他叫了什么？谁让你这么叫他的？东东是你的亲生儿子，他叫你一声爸爸，哪儿错了？陈凤英，我告诉你，我就算离婚了，也不可能和你结婚。行了，大志，你少说2句吧。那凤英为了你付多少，你心里应该是清楚。行了行了，凤英别哭了啊，你也应该体谅大志。
啊，你看这些天来家里发生多少事儿，他心里肯定挺烦的，所以脾气不好，别往心里去啊。哎呀，哭得跟小花猫似的。哎，大志，干什么去啊？魏红，你看那片荷花多漂亮，要不咱们过去照2张相？哎，对对对，我给你们照，我给你们照。你们去拍吧，我想坐一会儿。哎，魏红，这要不咱们去划船吧？划船多好玩啊，哎，是吧？对。我不想去，你们去吧。那要不魏红，你看你想玩什么啊？我跟你嫂子都陪你去，难得咱们出来一天，你看这门票不都买了吗？就是。我说魏红，你这是何苦呢？你何必为了那个臭男人，你把自己搞得那么一蹶不振的呢？我也不想，可是，对不起啊，哥，嫂子，你们的事情我一点没帮上忙，反而还要你们为我操心。哎呀，你还跟我们客气什么呀？不过我倒是觉得，你应该找点什么事情来做，好分散注意力，这免得你老是走不出那个阴影。就要不你去练什么瑜伽，放松。出什么馊主意呢？你是不知道，那魏红呢，从小就不爱运动啊。这个要不咱们就像之前说好的那样。你在家办个补习班，你负责给那些孩子们补习，我和你哥呢就给这些孩子们买菜做饭，这样你一忙起来，什么烦心事你不就忘了吗？这二来，我和你哥的就业问题，这也解决了。哎，对，这主意好啊！魏红，你看呢？这好倒是好，但是我们学校现在不让老师在外面办补习班。那万一让学校领导知道，哎呀，你怕什么呀？怕这年月，吃死打大的，饿死点小的。我看见小区好几个老师都在家办补习班呢。哎呀，你就不要再犹豫了，咱们就这样说定了啊！明天我和你哥就去买桌子、买碗凳儿。如果有人问起来，就说这个补习班是我办的。对，哎。那好吧。心烦意乱的陈大志本想回母亲家里清静几天，结果被陈凤英一弄，心情更是糟糕透顶，随即便返回了培训班。而此时的周卫红为了转移痛苦，在哥哥2口子的张罗下，补习班也红红火火地开了起来。来，这边来坐。请问这里是补习班吗？对，来，请进来。稍等一会儿啊，我一个一个来。好。周老师，你早该办班了，你得好好帮帮我家的孙子。放心吧，没问题。谢谢。请问周老师是不是在这儿啊？对，在这儿。我给你介绍，那位就是我们的周老师。他就是周老师啊！这周老师，你好。哎呦，真年轻那也啊！叫什么名字啊？李小强。哦，小强哈。周老师，你真年轻。我就是听那些家长说啊，你教孩子教的特别好，所以说我就把我们孙子啊带到你这儿来补习。行，放心吧。要不这样，先去登个记。好不好？好。刘梅，来，这个孩子登一下记先。好。去登记。来，小朋友，那你先坐一会儿。行，你拿。哎呀，你这房子真好看。都是老房子了。老房子都这么好看，不错，有本事。
校长，喝点茶吧。好。凤英，你今天有话想跟我说吧？是这样的，校长，您看，东东也快念小学了，我始终觉得县里的学校比不上城里的，我打算带他到城里去念书。你是想去找大志吧？那你县里的工作怎么办呢？校长，我今天来就是为这事儿，您看能不能找找关系把我调到城里去啊？哎呀，这事儿呢，不是我不想帮你哈，他不是说我找人想给你调就一定能调成的，而且呢，你是咱们学校的教导主任，即便是给你调到城里了，那绝对不可能是平调，那你多吃亏呀。其实这些对于我来说都无所谓了，我只是想让东东跟大志生活在一起，这是我欠孩子的。你呀，就是这么太执着了，这么多年也是真委屈你了。哦，校长，你对我和东东都特别好，是我们欠您的才对。行了，在我的心里呢，我早把你当成我的亲闺女了，对你们好呢，那也是应该的啊。校长，我决定把这边的房子卖了，去城里买一套学区房，以后就安心的带东东在那边念书，也可以跟大志生活在一起。那你已经决定了，那我就尊重你的意见。只是以后我和东东就不能陪在你的身边了，您不会怪我吧？等会儿，你看这个洗错了吧？来来来，吃馄饨喽！孩子们，来休息一下，来先去吃馄饨。来，站好，慢点。来，不要抢来啊！阿姨给你们盛。哎，人人都有份儿。来来来，筷子拿好啊！这是你的，谢谢。来，来，婷婷，谢谢。慢慢吃啊。婷婷，这是你的，都好了啊，不要着急，每个人都有啊。来，魏红啊，来，你也吃点，我也吃。哎，跟我客气什么呀？你说啊，这以前呢，这个家全靠你操持，现在就不用了，你只管安心工作，什么你都不要管，就交给我和你哥了。你说啊，你跟那个陈大志结婚都20几年了，这尽心尽力的伺候他们爷俩，这到头来呢，人家也不珍惜。所以说呀，这男人是千万靠不住的，只有自己的亲人才是最心疼你的。所以以后啊，你什么都不要管，由我们来伺候你，啊！谢谢你啊，嫂子。嗨，别客气，吃吧。哟。这挺热闹的啊，魏红，我给你买了阿胶。孩子们，够不够啊？不够，一会儿还有甜点啊，慢慢吃。你来干什么呀？我拿东西。魏红，阿胶我给你放桌上了啊。哎，我麻烦你，你能不能一次性把你的东西都拿完呐？你不能今天找个借口回来拿衣服，你明天找个借口回来拿裤子呀。我告诉你。这次我们家魏文可是吃了秤砣铁了心的，绝对不会回心转意。行，算我求求你了，别叨叨了，行不行？我就是回来拿东西的。
你回来拿东西，哎，你不是有2个家吗？啊，什么东西都备了双份儿，你干嘛上我们这儿来拿呀？哦，你是不是被那个狐狸精给撵出来了？哎，我说刘梅，你说话能不能别这么过分？从名义上讲，我还是这个家的主人。再说了，我和魏红的事情，你插什么嘴啊？哎，你有种你给我再说一遍！你信不信我明天就让魏红跟你离婚呐？你这张嘴啊，怎么就这么让人讨厌？哎，一个男同志用手指着女同志，这样不合适。魏红，面条给你买回来了。好，谢谢。哎呦，今晚活动给我准备的。哎呀，魏红，哎，你是哪个孩子的家长？怎么没见过你啊？我问你话呢，你就太没礼貌，你。怎么样？这都是我的创意。你弄的？是啊。原来花呢？看不出来，你对周老师家还挺熟悉的嘛？啊，你想想，原来阳台上种的花花草草有什么用啊？啊，还不如种点菜呀，这些。你看，周老师和孩子都能吃上新鲜蔬菜，这多好！这是什么？这个呀，肥料。肥料？什么肥料？啊，就是用淘米水啊、水果皮儿啊、不要的菜叶啊，把它搅和在一起，发酵以后啊，就成肥料了。哎，我跟你说啊，我们这些菜绝对没用过一点化肥，纯天然的绿色植物。哎，你看这葱长势多好啊！等，来，不是，你给我起来！不是，你是个什么人呢？你怎么可以在别人家里这么随便呢？这原来是个花园，你怎么就弄一菜园子呢？你说什么？哎，来，魏红。哎呀，没什么事啊，你过去。哎呀，那个李大哥，你看咱们家魏红专门给你炖了银耳汤，来尝尝，润润嗓子。哎呦，吃完饭还有甜点，这待遇可真是。哎呀，这比起你对我们家魏红的关照，这算什么呀？所以李大哥啊，你以后千万不要跟我们客气。我们早就把你当一家人看待了。哎，太甜了，好喝。爸，你怎么了？丫头来了。你脸色好难看，是不是生病了？没事，就是有点不舒服。有可能是昨天受了感冒。爸，你先坐一会儿啊，我给你煮面吃。吃过了，我给你买了些东西，给你放冰箱里啊。爸，你平时胃不好，要记得少吃太辣、太凉的东西，要记得按时吃饭。米饭呢一定要煮得很软。晚上要是饿了呢，就吃点牛奶呀、饼干什么的，就再睡。我跟妈呀不在你身边，你要好好照顾自己啊。爸，
心里难受，是怕自作自受，怕心里后悔。你妈妈呀，是一个善良、贤惠的人，可是我却伤害了她。爸，我知道你有你的苦衷，妈妈也只是一时接受不了。你放心吧，我会想尽办法让妈妈打开心结，重新接受你。丫头，早在8年前呢，我和一个女人呢就没有了联系。后来看着东东一天天的长大，我向你发誓，我从来就没想过要和你妈妈分开。爸，我相信你。好了，咱先不急这一会儿，你先把面吃了，办法咱们慢慢再想。吃面。我知道错了，你怎么惩罚我都可以，我求你不要和我离婚，我不想失去你和瑞瑞。行，我还有家。娟子大哥，你以后千万不要跟我们客气。我们早就把你当一家人看待了。钱你拿着，按照清单上的东西买啊！你记住了，一定要还价，不要人家说个什么价你就给。如今咱们菜买多了，时间长了可有数算了。哎呀，我知道了，你一天到晚啰啰嗦嗦，说那么多遍，你烦不烦？我不啰嗦，你记得住吗？是的，好，行，你走。哎，你记住了，你想吃什么，你买回来我给你做。小子，啊哟，包这么多馄饨啊？给孩子们当夜宵的。那行，我洗的时候帮你一起吧。哎。魏红，那个，昨天晚上不好意思。没事。我说，你跟陈大志都分开那么长时间了，习惯了没有啊？习惯了，挺好的。那你们以前大概这多久那么一次啊？我们都挺忙的，大概半年吧。半年？不是你们这个生活也太有问题了吧？不是我说你简直就是把自己的男人往别的女人那儿推嘛你！嫂子，我跟大志不是像你想象的那样。魏红，咱们结了婚的女人就应该注意自己的保养，这不然怎么留得住男人的心呢？这你看你脸上都长斑了，要不你试试我那个祛斑刷？我跟你说，你放心用，我那可是知名品牌百花芳的呢。
你看，效果不错吧？哦，对了，你哥前2天在那个现代女子医院给我办了张体检卡呢。我跟你说啊，那张卡是又好又划算。等哪天你有空了，咱们一道去，顺便弄弄你这张脸。这女人千万对自己不要太小气了啊！这，你哥怎么那么快就回来了？这肯定是有什么东西忘了拿。哎，李大哥，你怎么那么早就来了？魏红在啊。李大哥，这你是不是酸子落什么东西在咱们家了？没，哪儿啊？昨天呢，我在那个阳台上种蔬菜，那些孩子啊玩篱笆，玩了以后又是摸门，又是摸那个门框子，又是摸玻璃的，到处摸起手艺。你看，我就把我们家那个擦玻璃这工具啊带过来，这工具特好使，然后我就想着帮你们把玻璃给擦擦。啊，这李大哥，咱们家有做清洁的阿姨。对，不用麻烦了。哎呀，你看今天礼拜几？今天礼拜6，你们家阿姨不是礼拜4过来吗？人家周老师啊特爱干净，到处都是手印啊，这多不好啊，看着心烦。哎，要不这样，你们忙你们的，我去擦玻璃啊，快得很。那就谢谢你了，李大哥，你有什么事你叫我就是了。行，你忙你的，别管我啊。哎，谢谢啊。你觉得这李大哥怎么样啊？挺好的。我觉得他对你有意思。嫂子，你别瞎说，你就不要揣着明白装糊涂了。他要是对你没意思啊，他干嘛跑到我们家来又种菜又打扫的，吃饱了撑的？他就热心呗。不过我觉得这个李大哥嘛，这人挺好的，这性格又开朗，这人在哪儿啊，笑声就在那儿。最关键的是，他这个人呐，实在又细心。像我们这个年纪的女人，找男人呐，就要找一个对你自己好的，什么事儿啊都把你放心上的，不像那些小年轻们讲什么情呀爱呀的。我觉得，要不你们2个发展发展，给自己留条后路嘛。嫂子，瑞瑞她最喜欢吃馄饨了，我趁现在有时间给她送点过去，你赶紧用盒子帮我装一点，我去拿包。哎，你好好想想我刚刚跟你说的啊。你们怎么到这儿来了？我今天来是有事要告诉你。找地方坐。有什么事儿你就说。东东快念小学了，我想让他到城里来念书。到城里来念书？为什么不早告诉我？我是担心你忙，所以就自己安排了。我把老家的房子卖了，在这附近买了一套精装修的学区房。以后我们母子俩就打算定居在这边了。你怎么想什么你就做什么呀？那你工作怎么办？这个你不用担心，我只是想让儿子跟你生活在一起。再说，他一直闹着想学钢琴，正好你可以教教他啊。学钢琴？学钢琴在哪儿不能学？非得到我这儿来学？你是不是嫌得你把我家搞得还不够乱？妈，我们走吧，我们再也不学钢琴了，我再也不学钢琴了。我为你放弃这么多，无非就是想让你们父子团聚。已经委屈了儿子这么多年，你总不可能不认他吧？现在终于有机会，能够让你正大光明的照顾他，难道你还不肯认他？这事我妈知道吗？既然你把房子都买了，我也不想说什么了。
真的，我还有件事想麻烦你。过几天我要回老家去办过户手续，你能不能帮我照顾一下儿子？我照顾他。谢谢了，爸爸。儿子叫你呢。东东，乖。哎，美女，看看我们这个祛斑套装吧，祛斑、美白、嫩肤一步到位的，沿用宫廷祛斑法，采用鲜花提取，纯植物祛斑，安全更有效。你看试试。要不我再看看吧。啊，这样，我给你一个试用装，好用再来。哎，要不我去试试。好的。喂，不就请你来帮个忙嘛，至于这么心不在焉的吗？什么事儿呢？哟，你这有爹妈养的人，还有心事啊？恐怕比我这种放弃大学生活、提前进入社会的人幸福多了吧？幸福什么呀？家都快散了，我爸妈要离婚了。他们感情不挺好的吗？怎么说离就离啊？我爸在外面有人了，还生了个儿子。什么？哎呀，这女人啊，就是可悲，稍微上点年纪吧，就留不住男人的心了。哎，这样，改天把你妈带来，我给她好好推荐我们几款的保养产品，让她呀重回年轻风采，让你爸后悔去吧。跟你说正事儿呢，就这推荐你的产品。没有，我说真的，这百货方产品真的挺好的。妈，啊，阿姨，我先走了。啊好。怎么这么久不回家，不要妈妈了？是你不想要我了，好吧？就算我回去，估计也只能睡客厅吧。你看看你那小心眼儿的样子，舅舅舅妈住的是书房，人家舅妈每天把你的房间呀打扫得干干净净的，就等着你回去呢。你那天还说那么多伤害他们的话，自己想想看，应不应该？我是不想让你跟爸爸分开嘛。妈，过去的事情就不要再提了。你哪天回去，给你舅舅和舅妈道个歉。你看，舅妈专门包了馄饨，让我给你送过来，可好吃了。怎么啦？不喜欢吃馄饨啦？妈，需要馄饨的人是爸爸。好好的，你怎么总是提他呀？妈，现在爸一个人在宿舍里面特别可怜。那天我去看他的时候，他发烧了，饿了，冰箱里什么都没有，只能煮面吃，还把手给烫着了。他烫的严不严重啊？还好。那是他自己活该，放着好好的日子不过，非要去折腾，这能怪谁呀？不是你想的那样。爸都说了，他跟陈凤英真的只有那一次，后来完全是为了东东才跟他保持联系的。妈，你跟爸在一块这么多年，你应该很清楚他的为人。东东是他的亲生儿子，他不能狠下心来不管。妈，爸那天说的时候特别真诚，他都哭了，你就原谅爸爸吧。他骗了我整整8年。你要我就这么原谅他？我没那么大度，我也做不到。那至少你也可以去看看他呀。不管将来你们发展成什么样，他都始终是我的亲爸爸。就算是为了我，你们做朋友也可以的嘛。朋友之间互相关心也是应该的呀。
妈，走吧，我们一起把馄饨给爸爸送过去，顺便你再教他做几个菜，这样至少他能凑合自己做饭吃。你也知道，爸爸的胃一直都不好，一直吃餐馆的饭菜，他受不了的。妈，走吧，走吧。行了，董导，今天呢就到这儿。行了，你别弄了，该让东东回去吧。没事儿，你给东东再讲个故事啊，我就差不多了。对了，大志，你一个大男人，以后洗洗涮涮的就别管了，交给我就行了。你呀，只管安心工作。哎，等一下，大志。哎，等一下，马上。爸，我把妈带来了。妈，你别走。爸，这个女人为什么在这儿？我问你，她为什么在这儿？丫头，你不是说不想跟妈分开吗？我好不容易把妈劝来了，你怎么这么表里不一呢？瑞瑞，不要打扰他们，走。哎，桂红。爸，你太让我失望了，我永远不想再见到你。丫头。